你确定不要别的了吗？没了。姐，再帮我拿半刀子面。快回来啊！啊！你怎么来了？睡不着就想过来看看你啊。那我要去超市，要不我跟我一起？是因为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顺这儿的，但如果一样的话就很奇怪。你喜欢就好。嗯。哎，你说你弟弟挺不懂事儿的，这么晚了让你一个人出来买东西。是因为今天轮我值班了。什么值班？我们家呢做家务都是值班制的，今天刚好轮到我。从小我妈就不会因为我是女生就多照顾我一些，也不会因为我弟比我小就对他多偏袒一些。你妈还挺明智的。你知道，在我们家呀，就我表妹，就是因为她是个女的，年龄比我小，那在家里边，现在已经无法无天了。所以你从小也没有什么对她有任何的偏袒，对不对？所以她跟我关系没有那么好，反倒啊，她倒是挺喜欢方笑鱼的，因为她经常宠着她。我们不是说好不提他吗？我说时间过得好快呀，这一眨眼假期就过去半了。你没有确定什么时候回家？还没有。不过我说你怎么一点都不失落呢？我为什么要失落啊？因为如果一切顺利的话，我将来会经常去法国看你。真的吗？真的呀。收获有希望了。现在呢，前景还不错，乐迷也已经同意了，来上海看我们的幻彩云言的发布会。哇，太好了！哎，那这样我能帮上什么忙？身为一个优秀的设计师呢，你要尽可能的发挥你的才华，但是作为我女朋友，你可以帮到我的地方，还真的挺多的。是什么嘛？不懂啊？我听不懂，听不懂，听不懂，听不懂。听不懂哦。谢谢你哦。谢我什么呀？刚刚要不是你，不就被淋湿了吗？是这个样子的。哎，你是要去苏州吗？是啊，去干嘛？我去工地看一下，顺便拜访一下你师傅。你呢？我也要去苏州找我师傅。我总觉得水色差那么一点点韵味，所以要去找师傅商量一下。当然了，有时间的话还可以顺便采风。那你现在觉得水色差了什么呀？我觉得差了一点吸引人眼球的东西，还有就是灵动感。所以说你想苏绣来代替？辛苦了，大周末的还不能休息。不会。来，头发都湿了，我帮你擦干净。我帮你擦。
眼睛给你，是眼睛。眼睛给你了。小舅舅。没有眼镜布，只有纸哦。用纸也要擦干净啊。好，我会认真擦的，很认真。试一下。来，这是干嘛？真可爱。你的可爱还用装吗？喝点水。谢谢。好的，知道了。出发。这次回来能待多久啊？待不了多久，等假期结束我就该回去上课了。我看你都瘦了，是不是读书读得有点辛苦啊？师傅，我脸都胖了，圆了一圈了。你呀，瘦成什么样都嫌自己胖。法国人的西餐还吃得习惯吗？我都自己做饭，师傅，你不会不知道吗？我知道你能干。那是，也不看看我是谁的徒弟。我的徒弟是喝完蜂蜜之后来的，我知道。师傅，你知道吗？我在法国还用苏绣出了一次封口的。是吗？那些国外的设计师别提有多喜欢咱们中国各式各样的刺绣了，喜欢的不得了。那是当然，咱们老祖宗一代一代传下来的宝贝，当然不得了了。师傅，是这两个颜色吗？对，是这两个。这里要再补一针啊。给师傅倒茶。师傅，请喝茶。谢谢。我这次来呢，是想师傅给我参谋参谋，怎么能将这么好的东西更好的运用？还说是来看我的。哎呀，这还不是为了唐总的公司吗？你也知道，我现在在他的公司做临时助理，工作上总会还有那么一点点的问题。什么问题呀？说来听听。宋唐新一季的服装主题呢，定为水色。我打算用苏绣做几个不一样的挂饰来搭配服装。我目前的想法是，整个服装除了系带和配饰之外，都用的是素色。想不到从什么地方着手，对不对啊？我找了很多图案，那些花花草草，我觉得太俗气了。12生肖也不合适，福禄寿又太老气了。师傅，你觉得锦鲤怎么样啊？锦鲤可以啊。你们年轻人不都喜欢转发锦鲤求好运吗？这个主意不错。可是锦鲤这个图案虽然简单，但是想要绣的活灵活现还是很难的。确实不容易。
不过可以用克林针的针法，先按菱形的纹形阔度横一针，然后再用短针在横线上扎成三角形，再用左右对称、距离相等的短扎针扣成菱形。鱼眼睛嘛，就用打紫的绣法，看起来会比较立体。配图用的水草就用接针吧，这样既可以藏住针脚，还能随意接长。师傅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，简直就是一语点醒梦中人。这样绣出来的鱼鳞光泽度高，到最后一定可以反光。谢谢师傅，我一会儿就去试试。好啊，你一会儿去试试吧。